现在看到没有，现在可以追了。那房子面前那个连杆杆，我的奶奶也现在才回来。走，大家都走了，好啊，一个都不在了。走了，大家都笼子上面没得了。滚了。哎，咋这会突然一个都没有了呀？全部吃了就走了。啊，真的，你这个啥子整现在？不要乱说，小荣哥，你真的一天天的造啥子谣？欢迎我小二哥，欢迎我小二哥！天哪，我起码一个星期没看到过我小二哥了，真的。你最近是到哪里去了啊？你最近出国去旅游了吗？去三亚去度假去了吗？最近一个星期都没看到你了，小荣哥的灯牌也熄了。小荣哥灯牌熄了，大哥。谢谢我737大哥的关注，要饭，我们两姊妹一起去嘛。我端碗，然后你拿一个棒棒，我们两姊妹一起去。真的啊，把小鱼带去。他是找不到路，非得来一份酒。谢谢小荣哥的灯牌，感谢大哥的灯牌。哎呀，这妈就露出来这个，搞得成家了。着了，我小二哥不开枪了呀！我又吃的不多，要来我就吃一口，剩的都给你。坏了，露面前了。我吃不了好多，谢谢我小二哥的高级灯牌。坏了，标会不会断喽？应该会的。哎，他咬了一半呢，这个标咬了一半。咬了几口？哎，他回家，你看到没有？他家里面的兄弟姐妹们帮他咬了一半下来这个标。要打架呀，这两个。哎，要打架。他说：“对我应该是现在放的我那个。”啊？我这个是现在放的我。把它赢开开，那个没标的。打架。喊不喊个标？他把换个标问到你。要确定，俺是一家人，随便挂哪个都可以。你也看了是不是一家人噻？是一家人，俺屋子那个。所以这标有点长标。我是捡平平给你亮灯牌，天哪，我哥太好了，真的，我哥太好了。我东翔哥还不是去卖土豆去了呀？我就那边挂仙人果好点。我东翔哥去卖油炸土豆去了，摆了三个摊摊，在那个自贡的夜市摆了三个摊摊去卖那一炸土豆，然后我就要去救了他去卖那个在西藏卖的那个凉面。我们家老大门还好有你们，不然的话咱们家这家真的要散了，咱们要吃散伙酒了，哥姐们。哎，还好有这些老大，你们别在外面太辛苦了，该收班差不多下午五六点钟就收班，别熬那么晚，知道不？别熬那么晚。咱摆摊归摆摊，捡平平归捡平平，咱早点回家，早点休息。养好身体，谢谢小黄哥的灯牌。我东翔哥炸土豆现在搞不赢了，生意他搞不赢了。他今天早上就早上空闲时间，当时没忙的时候他进来打了个卡，这又去忙生意去了。你算了，永远不散的人，大哥，你这灯牌从去年到今年，你灯牌你刷，人家天天刷小星星亮灯牌都能升到13级，你这12级跟他焊死了一样的，你还卖血，你怕卖血给别人家亮灯牌去了，你走错了，真的。哪有一个星期两天前才来过，还看见了不知道哪个的账目，但是你没听过那句话呀，一日不见就如隔三秋。你一天不来的话，我就好像三年没看到你。你两天前来了，就好像六年没有看到过了。我不想生你算了，大哥你算了。我晓得啊。不想生就这样子。不想生就是这样子，但是你别说你卖血给我亮的灯牌，知道不？我小二哥才是真正的去给我捡平平亮的灯牌，我相信他。你灯牌都不交嘞，你跟我说你卖血交的灯牌，我不相信，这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谢谢杨子哥的灯牌，感谢张花花大哥的灯牌。你在我这里不是三个月前就说差好多就升13，差好多就升13，那到现在三个月以后也没动。让他走，我飞机还没启动去，他走到了。
你不说我都不催你，你真的，你一说我都着急得很。你但凡一说我就开始着急了。我想快就快，你懂吗，大哥？把烤的入个进去嘛。那不得上路了，那现在要飞。你在哪不要了跑？马上啊。跟他五十九梯呀。真的太搞笑了。你看这样，你不要在我箭筒里面，我害怕等一下被封号。妈妈，加了几天才够亮个灯牌，你换个地方嘛，那个地方是不是生意不好，小二哥？那地方是不是生意不好？你找个那种人流量大的地方，换一个地方。谢谢我阳光哥，这个有讲究嘞。我还有62天才十级，哥其实可以缩短这个时间的，可以缩短一下。你在我这里差这么多，我真的你差的就有点远了。谢谢我段一哥，感谢我任你摆布大哥，谢谢大家灯牌，感谢李哥的灯牌。欢迎大家，欢迎咱们家哥姐姐们。你看看嘛，如果是了我就算去。哎呀！哎呀，这个太阳一会儿又出来，一会儿又没出来。啊，不要生哈，没得闺蜜送。你又一直没回来，我闺蜜她晕车呀，她又晕车。实在不行，我先给你寄两张照片过去嘛，把她照片给你寄过去。睹物思人。小鱼儿回来吃饭了，要得云里漂流哥，你都整好了呀？哎，现在但是现在吃早饭好像有点晚，吃晚饭好像吃中午饭好像又有点早哎。你现在喊回来吃饭是吃啥子饭？谢谢圆圆哥。哎呀，不要慌，拉过来了，我没看清楚。圆圆今天都来了呀，圆圆今天都来了，圆圆今天不忙啊。嗯，景元哥还差一点点，景元哥就搞得快了。景元哥想升的话，今天都可以升的。其他人我不说，但是景元哥他今天想升这个13级，今天都能升。谢谢我云里漂流哥，感谢哥姐们的关注，谢谢圆圆的亲吻。圆圆终于还是爱我嘞，他终于来还是给我送了一个亲吻了。他以前这些亲吻都是过得到他。他过得到，好大一个车啊！好大一个车，好大一个车过来了。谢谢我六六哥，感谢六六哥的灯牌。他咋子不走啊？过得到。还不得过，人家就在那里吃中午饭。加油加油，并肩作战，一起加油，哥姐们加油，升级加油，领闺蜜发油发盐发米，全部去圆圆家领。圆圆家开大超市了，我跟你说，啥子虚哦，虚啥子虚，你给我送个亲吻你还要偷鸡摸狗的，虚啥子虚，我要大声的说出来，圆圆给我送了一个亲吻。谢谢时光哥的灯牌，欢迎时光哥。你看得到不，哥姐们？你们现在考眼神的时候到了，考眼神的时候到了。圆圆的最近难呐，最近咱们家难得很呐。你啥时候回家来撑两把哟？难得不得了。昨天我跟你说嘛，牙齿都跟我打了两颗，我去补了一假牙。今天早上，昨天门牙被人家打掉两颗。先门牙给人家打到两颗，今天早上我6点钟去补了门牙。你不晓得，你这两天倒是去忙你的那个生意去了。你再不来，估计明天就是要被打骨折，要明天去打石膏了。怎么难了？彪彪天天都在赢啊！彪彪是彪彪嘛？彪彪长得帅。我天天赢个嘚儿，我天天赢，咋了？他说你大哥。他说你大哥。
嗨，你们不相信，真的呀。对个毛线对，你不晓得两边一起生的哦。啊，你今天是找着来挨骂的，那十天半个月嘞不来消费一下，那消费一下还要说在我哥那里升十五级，这一辈子我哥都等不了你的十五级，不是说嘞，不算的人大哥，你别吹这种牛，你别跟我哥画饼，你别在我这直播间给我大哥画饼，他在这直播间偷听着嘞，你这辈子我跟你说，你在我哥那里你都升不了十五级，你以为你是圆圆哦，真的。